这2万几这一只多少钱？385。哦，给我整上。那这是多少钱一斤嘞80。80。哥能不能给打折呀？这个不打的。不能打折。对。咱这一只300多，不得挣300啊？可能挣2万哦。挣不了啊。或者挣380。哎呀，花生，这啥？味精、盐，糖。这糖不花钱吗？哎呦，不要钱，不要钱。送的。要钱的都给我整上。这是啥呀？喝。我怎么看着咱成都这边办2万几都舍得下料啊，放料。这个呢？红油。哦呦，葱花也得放好几斤。你们是哪里？我是山东日照过来的。哦，山东。对，去年我来过一次这里。啊，这里3份儿。哎呦。今天整了385啊，凉拌鸡，尝一尝。哇，你这花多少钱啊？80一斤啊。味儿咋样啊？还怪好，我吃了第2次了，还每年来一次，老香了。